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咱们今天用青豆米和鸡蛋来分享一道非常下饭又开胃的做法。这里我们选用的是青黄豆米。青黄豆米的表皮有一层薄膜，在食用前可以把它用清水给它充分的搓洗一下，表面的杂质去除干净，以免影响口感。尽量把它冲洗干净，控干水分。洗净的青豆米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先在碗中打入4颗鸡蛋，在里面加入少许的食盐，加入几滴的白醋，能够起到去腥的效果。然后用筷子把鸡蛋充分的搅打至松散，先放一旁备用。这里我们准备了少许雪里红酸菜，它可以起到开胃的效果。准备半根胡萝卜，搭配一下颜色，也能够增加丰富的口感。把胡萝卜切成和青豆米大小的胡萝卜丁，切好后和豆米放一起备用。准备适量的大蒜，切成蒜末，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把洗净的小香葱切成均匀的葱花，切好后和蒜末放一起备用。接下来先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把豆米和胡萝卜丁先倒入锅中进行焯水。焯水的时候加入1勺的食盐和几滴的食用油，这样可以让食材的颜色更加的鲜亮顺滑。把豆米在锅中尽量多煮制一下，把它煮至熟透。开锅后大约煮至3到4分钟，然后把它捞出，控干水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锅洗净，烧热后加入适量的油。油热后，把搅好的鸡蛋液直接倒入锅中，快速的滑炒。鸡蛋不需要特别的煎制，快速的滑炒，这样可以让它做出来以后更加的鲜嫩。炒至成均匀的碎末蓬松的状态，然后盛出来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油，不需要太多。油热后，先把蒜末倒入锅中进行煸炒。蒜末在锅中充分的煸炒出浓郁的蒜香味，然后再把准备好的酸菜添加到锅中，略微煸炒。酸菜先在锅中尽量煸炒出香味后，再把焯好水的青豆米和胡萝卜丁添加到锅中，然后采用大火快速的把锅中的食材翻炒均匀。炒匀后，再把炒好的鸡蛋碎添加到里面，把锅中的食材充分的翻炒均匀后，开始调味。加入适量的食盐和鸡精，加入少许的生抽，增加复合的味道。加入1勺的蚝油提鲜。调味后，把它们在锅中充分的炒香，然后再把准备好的葱花添加到里面，煸炒增香。煸炒大约4到5秒钟，激发出香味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青豆米和鸡蛋用这种方法做，鲜香入味，而且非常的开胃又下饭。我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